一辆小黄挡风玻璃全碎，横躺路中间，前保险杆和车灯全被撞烂，地上散落满满车壳零件碎片，就连分隔岛上也撞到出现裂痕，不难想象当时的撞击力道有多惊人。 13号凌晨1点多，中兴桥发生这起自撞车祸。据了解，64岁陈姓计程车驾驶疑似因为天雨路滑自撞分隔岛后翻车，一度受困车内，经销破坏车窗，将人救出，驾驶全身擦挫伤，救测值为零。所幸送医抢救后没有生命危险。同样惊险一瞬间，还发生新北新店一辆特斯拉正要左转上交流道时，突然有辆直行机车冲了出来。 两车迎面猛撞，机车上物品瞬间爆裂喷飞。骑士整个人弹出去，重摔落地，全身多处骨折，被验出酒测值达0.23，明显超标，涉嫌酒驾。目前还在驾护病房抢救中。至于详细的肇事责任，还有待警方后续厘清。记者姚丽强、范雅乔新北报道。 我是陈怡蓉，播报工作就像是突发新闻，你永远不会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事。而国内的第一线总是充满刺激与挑战，更多的新闻资讯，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和开启小铃铛哦。